呦呦，我是鲁特。随着我们骑摩托车旅行的时间越来越长，在每一趟旅程中，我们也变得越来越渴望，渴望在每一趟旅程中能发现与上一趟截然不同的景色，渴望在每一个路段里途中充满惊喜，有着多变的骑乘体验。所以慢慢的，我们逐渐不再满足于公路上带来的景色，而是期待着那一种自己的摩托车在胯下移动，头顶经过一片名为大自然的天空，身心徜徉在公路上、森林中、溪流旁，甚至有时候也会觉得在黑暗里的骑乘也是另外一种刺激啊。因为这样的改变，在2021年的年中，我买了这一台西阿虎300拉力。今天我们就来好好的说一下这一台车带给我的感觉。定位上来看，很多人会把这台车称作是 ADV， 就是多功能车啦。甚至常常骑在路上的时候，也会听到一些叔叔阿姨说：“哦，你这台越野车就 N 倒的呢。”但是在牵车了之后，在我和老橘白讨论了一下，我们都觉得这台车不是多功能车，也不是越野车，它就是一台零道车，只是是偏向 ADV 的零道车。我觉得一开始我觉得都还不错，但好一段时间之后，你还是会怀念那个大 CC 数带来的那个扭力，还是会怀念啦。300的动力就是有时候偶尔你会碰到那种需要超车的时候，但你又在后面看到这一个路线安全了，这个地方是可以超车的，但是因为路段不够长，你又吹不出去，你不敢吹出去，对、啊、对。很常这样，是注重安全的骑士吗？跟我那时候刚骑阿福的时候一样，嗯、就是一开始，哎、哦，看起来150cc， 哎、欸哦，没有，应该骑马骑起来不会觉得没力，嗯、可是反而骑上去之后不知道什么就很没力，重量真的太重了。看你跟什么车比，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边缘的。对，你说它是多功能车吗？它接近多功能车，可以让你那样用，对，但是好像又没有那么。的公路 又有点偏 对又有点偏越野，它就是林道专用车。对，我也是这样觉得，对不对？对，我们这样定义应该没错吧？没错，完全没错。骑公路又少了一点，但是你骑硬耐力又多了很多啦，因为重量嘛。可是如果你真的是去骑林道的话，对，司马线、骏大，然后还有什么之前去的着色真的骑得很爽，可是又开心。对，着色真的骑人，可以在着色里面骑到70几。五六十，大概就是公路骑到一百多的感觉，对对对。先来说说引擎好了，这颗引擎286cc， 水冷四行程 DOHC 单缸，国际六档，配有滑动式离合器，离合器拉起来很舒服，在8000转的时候有26匹的最大马力，6500转的时候有2.6公斤米的最大扭力，最常被拿来跟它比的一台车，也就是同样的使用这颗引擎的。他的兄弟西阿虎 300L 基本上就是同一台车啦，只是差别在于一点点零件规格上的不同而已。而300拉力这颗引擎骑起来的感觉，一二档气偏短，这个感觉在市区的时候更加明显，常常在红灯起步的时候，路口都还没有过一半就要换档了。就算我很常用二档起步也是一样，而三四档的加速性我觉得很好，在高低转速的时候都是蛮舒服的。五六档则是我在长途巡航的时候会使用到的档位，到了五档加速的速度已经开始变慢了，
而六档，我觉得这个六档好像就是有跟没有一样啦，很温和。这时候大补油门，它还是会没什么反应。所以常常我骑着骑着都已经到了六档了，但是左脚还是下意识的会想再去升档，而且这个情况算是很常发生的。不过回过头来想一想，领道车嘛，它的使用情境就是应该在领道里面蹭土、摔车，甚至是躺在地上被抬起来的。在领道里面的速度，以我的程度，油门大一点也可能只会骑个时速六七十，大部分的情况都还是会维持在30到40之间，因为都是比较偏向低速，甚至有时候还会需要过一点小障碍，小飞一下。所以档位的齿比密一点，气短一点，要一直换档也还算是无可厚非啦。另外其实也有蛮多人私讯我说，骑300拉力在市区走走停停，小腿还有大腿到底会不会很烫，引擎的温度会不会很高。说真的，我真的是觉得没有什么感觉啊，顶多有时候塞个超过半个小时的时候，风扇开始打了之后才会感觉到有一点点温温的。跟690比起来，这个真的只能说是温暖而已啦。总归一句，我觉得拉力的这颗引擎在公路上，以我这个旅游仔来说，动力算是蛮够了。而在林道里面，算是可以让我骑得很舒服，甚至有时候可以称得上是骑得很爽的了。那首先第一眼你看到这台车呢，你绝对会被这个很多人说是丑不拉几，但是其实我觉得是蛮有特色的，这一个大灯给吸引。这个大灯呢，一个大一个小，大的这一部分呢是近灯，小的这个呢是远灯。那当我们开启远灯了之后呢，它上面这两个灯呢就会同时亮。那我觉得以我目前骑到现在的这个状况来说，第一个它的优点呢就是很特别很帅嘛，可是我觉得它另外一方面它的缺点就是，虽然它是 LED 的，可是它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不亮。一台车帅不帅，我都是从正面来评估。第一眼正面的外观看起来，你的第一个印象不知道会想到什么呢？这个机器人还是这个符号？对，反正对它的第一个印象应该就是两个字，奇特。大灯很特别的采用了两边不对称的造型，一边是电门打开后很亮的近灯，另一边则是远灯。远灯的里面还用了一点小心机，在灯具上写下了 Rally 的英文字。远近灯都采用了 LED 灯，评价同样也是很两极，有些人觉得帅惨了，有些人觉得丑爆了。而其实在最一开始接触到它的时候，说实话我就觉得真的是蛮帅的啦。其实也不能说是帅，就是很特别，长得跟其他的车不一样，骑在路上就是帅，就是焦点。虽然采用了 LED 的灯具，但是说句老实话，拉力的头灯我觉得亮度还是蛮不足的，可能是因为头灯的位置偏高，照射到地面的距离偏远，常常晚上骑在溪滨上都还是觉得要是再亮一点，那世界不知道该会有多美好啊。除了刚刚我讲的这个它的头灯嘛，这个位置比较偏高一点，另外一点呢，我觉得除了大灯不亮之外，它整个车头跟我们车体的连接呢是用了一根这一个材质应该是铁的这样的一根杆子连起来的。那这一根杆子呢，说真的非常容易怎样歪掉。今天啊，假设我们有去硬耐力或者是有去骑领道，然后你不小心真的很不幸的在领道里面倒车摔车，或者是撞到石头什么有的没的，它其实还蛮容易歪掉的。像我的车头现在其实就是歪掉的，当我龙头打正的时候，我的方向灯是有一点点偏左的。不过还好，严重的程度呢倒不至于说真的上路的时候会看得很不清楚啦，就是还可以接受的范围。可是我觉得如果可能再摔个多摔个几次的话，它应该是很容易就直接歪得更离谱。它中间这一根你要小心，虽然这台车说来就是让我们去摔的，去领道里面蹭的，但是还是要小心它会歪掉。在这个评价两极的大灯周围，则是一片透明的风镜，一路从大灯下方延伸到超过车把手。驾驶舱的视角看过去，对于我这个从以前骑车到现在车上从来都没有一片风镜的菜鸟来说，一开始会需要花一点时间稍微适应一下。而在适应了之后，这一片风镜我觉得功能其实也算蛮大的，虽然面积不大，但是对于骑车长途旅行来说，在溪滨上面这一小片风镜还是蛮有用处的。第一点则是可以把我身体从胸部到脖子这一部分的风挡住，骑在溪滨上面变得轻松了一点。但是也因为这个风镜的高度，
大概直到骑士的脖子，所以在溪冰上，我们的头还是要稍微的出个力，才不会被风吹得乱七八糟的。而第二点则是在林道里面蹭的时候，大部分都是路旁的草比我们还要高的情况，这时候这一片风镜则是可以帮我们挡下一些比较大的树枝、树叶，甚至有时候还可以挡住前方车辆后轮喷出来的泥巴、沙石。所以这片风镜虽然视觉上真的会让我觉得这台车有够大台的，但是其实还是蛮实用的啦。大家不要看这个风镜，它就是好像看似有没有看似蛮稳的，其实我这个螺丝是有换过的，因为我之前去印耐力的时候啊，撞了几次之后，它里面的这根螺丝就喷掉了。喷掉之后呢，原本这边右边的这一个，它是可以整个这样被我拉出去翻出去的，所以现在看应该是两个螺丝是不一样的吧？对，反正我一边呢，右边的这个螺丝呢是有换过的，有一边的螺丝是有换过的。那这个长长的风镜呢，其实它并没有说太长，它只是看起来很长而已。但是因为它的坐高呢，当你坐上去了之后，它的风镜其实只到你的脖子下面一点点而已。所以当今天我们是高速骑乘在西滨或者一些快速道路上面的时候，比没有风镜的车，像是橘白、阿福，已经减少非常多了。但是说真的不太明显，因为你的颈部以上呢，都还是处于在一个你很容易会被风这样整个往后拉到一个脖子很酸。虽然它不够长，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要改的话也是可以。目前市面上好像也有一点改装品，我记得那种是加高风镜还是加长风镜什么之类的吧。之后可能会去把风镜给它加高一点，这样让我在高速的骑乘这个西滨或者是快速道路的状况下呢，可以骑得更舒服。风镜后面紧接着的是这块仪表板。仪表采用了我也不知道几寸的白底黑字 LCD 液晶荧幕，从最左上的时间、最左边的油量、阶梯式的转速表、斗大的时速数字，再到最右边的档位显示，同时可以记录 ODO 总里程、Trip 一、Trip 二、油耗表现，以及这个可以秒速计时的功能，显示的资讯充足。在大太阳底下、林道里面忽明忽暗的环境下，还是可以一眼就看清楚车辆的资讯。同时仪表所在的这个位置我觉得真的是蛮棒的，不会太高也不会太低，不管我们行驶在哪一个环境下，基本上我都可以一眼就发现它所在的地方，不会要整个头低下去才找得到现在的时速。从大灯、风镜最后到仪表，整个车头重量其实偏重，视觉上看起来更重。而我之前骑的690橘白、150L 阿福，基本上都是那种车头轻到不能再轻，所以跨上车看到这个拥挤的驾驶舱，真的非常的不习惯啊。实际骑进林道之后，车头的重量给我的反馈，不知道是心理作用还是怎么样，感觉就是比橘白还有阿福迟钝了一点。我感觉这也是让我在一开始比较不习惯的地方啊。另外，偶尔也会有观众问我说，当我骑这台车后面挂了很重的露营装备，骑在很陡的上坡的时候，车头会不会有微微浮起的那种感觉？我是觉得目前体验起来是不会啦，因为这台车的车头偏重，油箱也都在前面，油箱的容量也偏大，所以当我们骑在很陡的坡，后面载着很重的东西的时候，重量反而是会平均被分配在车身的前和后的。所以目前都还没有发生那种感觉会骑到整个翻过去的感觉。这个驾驶舱的视角呢，我个人是觉得它的头啦，你这样骑的时候，其实你跨在上面的时候，这个头你是会感觉到说它其实非常的巨大，非常的碍眼的。因为大家应该也知道，我们之前骑的车啊，就是那种 CF 150690SMC 啊，所以一开始在骑成这种哇车头这么巨大的林道车，还是有点不太习惯。尤其是它这个灯啊，它就直接裸露在这边，所以一开始看到的时候呢，其实我是觉得说哦，怎么前面这大坑有没有？可是后来骑久了之后，我觉得呢，它其实也不会说到太明显的一个缺点啦。那甚至呢，它这个车头上面的这个横杆，我觉得也很好用。因为我之前呢是把我的360，其实一开始我是把它架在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我觉得如果有一些人，你可能会需要用到导航或者是手机哦，你也可以把你的支架就架在这边，然后你的手机就直接扶在这边。架在这边的好处就是，其实你当你要看路况或者是看一些地图的时候呢，你是不用花很多心力去再去找说，哎，你的手机放在哪里，或者是你的导航是放在哪里的。你只要哎抬头一看，哦，前面是路，下来呢就是地图，
地图在下面呢，就是这个时速表。对啊，所以这个横杆其实我个人真的还蛮喜欢的。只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是，目前因为我不想要把手机给它加在车子上，因为我们骑的那种路就是比较偏向那个抖来抖去，有没有？很颠簸的。那如果手机加在车上，那车子一给它下去之后，手机我怕它也直接 GG， 所以我目前是没有把手机加在车子上的。不过如果之后未来有机会的话呢，我可能会加一点导航在上面，导航机有没有加在上面，可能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啦。你本身应该算是有加油恐惧症的人，对，哦，那个叫什么？那个叫油恐，油恐，怎么会有这种名词啊？拉力应该让你减轻很多，很多，這個、超多的，这加它的油耗就还好，然后它油箱又大，对，它加满可以加到多少？十。你说我从空空油耗，它油在贵的时候可以加到三四百，对不对？四百多啊，四百多，对啊，四百多。我有加过四百多，四百出头啦。可是那已经是骑到已经一格闪很久，对，然后才骑去加，然后一次给它灌到全满，爽。我跟你讲，这对有油孔的人来说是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我记得印象中一开始骑的时候，一桶可以到三百多。对有油孔的人来说呢，这是一台非常适合你的车。你可以放着一整个礼拜，一直骑，一直骑都不用加油。全车重量153公斤，油箱从两侧往中心凸起，容量来到了12.8公升。加油的时候非常的方便，不用下车，钥匙孔给它插下去就可以舒服的加油了。油耗相信一定也是很多人关心的一点，就如同其他的轻档车一样，300 Rally 很省油啊。12.8公升的油箱加满一整桶之后，可以骑超过350公里。最极限的一次，我有骑到410几公里，然后才加油。油耗骑到现在，1公升也都还是超过30公里。加上我加的又是92，所以骑乘起来真的是没有什么压力的。讲完的油箱，紧接在油箱后面的就是这个长长的红色坐垫。这个坐垫老实说，是我拥有的车辆里面坐垫最舒适的一个坐垫，很软嫩，同时也很 Q 弹，基本上挑不出什么毛病啦。真的要说的话，就是最高镜前面的部分真的是翘得太起来了，害我很想一并也把后方的坐垫给它加高，让它看起来更像是越野坐垫那样，完全是平的，更有越野拉力的感觉。但是考量到它原厂 885mm 的坐高，加上 190mm 的宽度，光是坐高就只比 G 白少了 5mm， 再给它加高的话，可能我这个55升应该也会要屁股整个离开坐垫等红灯了，所以后来想一想还是先不要好了。而这种长坐垫坐起来的舒适度我觉得还是很足够的，长距离的行程大概可以坐超过8个小时，屁股才会慢慢的开始刺痛。看似非常不亲民的坐高，实际上坐下去之后你可能反而不会这样觉得，因为这个就跟我们接下来要提到的悬吊有关了。先说结论，300拉力的悬吊，两个字，软烂，真的很舒服。前 43mm 的倒立式前叉与后 40mm 的单枪多连杆中置避震，偏软的设计让它看起来虽然这么的遥不可及，但是实际上跨上车坐下去之后其实也没有这么高嘛。就像我刚才说的，就是大家不要只看它那个账面上的规格啦，就是其实它账面上的规格，当我这样整个起来之后呢，它现在的坐高就是885，没有错。可是当我这样放轻松下去的时候，应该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到，就是你看它的悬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软嫩，非常的软烂软 Q 的，大家真的不要被那个885吓到了，很软，坐上去之后呢，它会往下降一点。那像我现在在这个草皮上啊，我大概只要增加，这个是粉丝送我的袜子哦，脚掌的前半部分呢是可以完全踏平在这个地面上的。所以我觉得在市区里面骑乘没有什么压力啦，然后可以上下人行道，上下一点台阶 ，ECC 的朋友好不好？还蛮轻松的，还 OK。像我有认识一些车友啊，然后他们的身高大概就是比我再矮一点，大概173、175，其实他们也是 OK， 他们也是前面的脚，只是他们可能就是脚趾会垫到，就是可以碰到地板。那我觉得其实你骑久了之后，停红灯的时候，你只要有一个固定的施力点，然后那个施力点是你很熟悉，然后你也大概知道说你会用一个怎样最轻松的方式把车给它 hold 住，这样就够了。所以车高 OK 啦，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好不好？而这样的悬吊设定，除了在经过碎石路面骑起来很舒服，在全台湾的公路
也同样适用。马路上常常东一块西一块的补丁，轻松过。住家的台阶随便下，甚至上下楼梯都不是什么太大问题啊。两个字，舒服。上去人下了，人有没有怎样？没事，没事都要帮我啊。刹车，我觉得在300 Rally 上面是一个蛮不足的地方。虽然碟盘比起他的兄弟车300L 大了不少，但是在我骑乘起来的感觉还是觉得蛮不够的。我觉得这有很大一部分是跟他那软烂的悬吊有关。在按刹车的时候，首先整个车头会下沉的非常明显，接着制动的感觉才会慢慢出现，就是让我感觉好像是慢了很大一拍，刹车距离要抓得非常保守。不过这个问题其实又说回到了我们一开始说的零道车嘛，应该是为了避免在非铺装路面中急刹，进而导致意外，所以制动方面会稍微弱了一些。后来在公路上要急刹，我都会前刹和后刹同时进行，就不太会发生那种刹不太下来的状况了。所以刹车距离我觉得蛮重要的，尤其呢像我们这种公路长哦，我们骑零道的时候骑不赢别人，我们只能骑公路。所以公路呢，尤其是在公路上面，真的需要多加的注意。讲完了刹车，接下来我们来讲讲轮胎。300拉力的轮胎尺寸前21后18搭配内胎，算是标准的越野零道配置，具备一定的障碍突破能力。而它的轮胎以我目前的里程约25000公里，这 2.5 万公里中我换了一次后轮，两次前轮。目前我的状况是在更换前轮的时候，我还是选择原厂胎，因为我觉得原厂胎其实也真的不会到太难用啊，公路也抓得蛮稳的，雨天同样的也不太会飘。轮胎其实前轮小弟已经换了三次了，后轮换一次而已，骑了25000呢，这一条我真的用得很满意，这一条我只换了一次，第一次就是把原厂胎换掉，换成这一条，里程是在9000，然后现在里程呢大概25000，所以这一条应该使用了哦16000公里、17000公里了。那这一条轮胎呢，普利司通 A X41，我接下来换轮胎，我应该还是会选择这一条啦，因为这条真的太耐磨了。而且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当我们把胎压放到零的时候，因为大家应该也知道，就是我们进零道的时候，通常呢我们会放一点胎压，让我们这个胎面呢跟那个地面的接触面积变大。这一条轮胎胎压放到零的时候，胎壁还是超坚挺的，所以我真的非常喜欢这条轮胎。这一条呢，普利司通的 A X41， 16000公里了，可以看到它目前胎痕上面是还有的，就是这边的胎痕是还有16000哦，各位，这是16000公里，不是6000哦，16000，两边就不用说了，这个跟巧克力一样，还有很多，好不好？那目前呢，我骑了16000，磨到这个程度，下雨天的时候压到白线是有一点点小滑，但是还不至于说到那种不可控的状况啦。所以，因为我这礼拜还会再去一趟花莲，去完花莲之后回来呢，就要把它换掉了。那虽然说啊，这条轮胎 A X41 它的单价一开始要买的时候单价的确比较贵，一条越野胎5000多块，心在淌血。可是你看哦，它可以让我们用了16000多公里。虽然我说我的骑乘方式真的是比较偏向 RV 的那一种啦，我反正我啦，我自己用是可以用到16000，所以我觉得这条轮胎真的蛮超值。下一次换我应该也还是会换到这条轮胎。这16000公里当中，零道、硬耐力、公路、雨战。是路的骑了很多，不是路的也骑了不少，都有很充实并且完整的使用。但是有一点我特别想要拿出来讲，就是这个前轮的使用。300拉力那软烂的悬吊，虽然我是真的骑得很爽没错，但是还是有一点点缺点的，就是它会让我们的前轮跳胎，跳到我以为是仙人跳了。我们刚才讲完了后轮，现在来讲一下前轮。前轮我换到这次应该换了三次了吧，三次呢我都是换原厂胎，后轮用普利司通的 A X41， 前轮呢用原厂的 IRC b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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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好像是 IRC 的吧，我不确定。这样的配置起来，我觉得骑公路也很舒服，所以目前我的前轮呢，它还是用了一个原厂的轮胎，换了三次，我三次都换原厂的哦。那我们不管是换前轮，不管是换后轮，我们这个 CRF 300拉力，它的设置呢，一个外胎，一个内胎。那这个内胎，你要花比较多心思在顾它啦。怎么说？当你没有骑的时候，你放个可能4-5天，哦，它内胎的胎压就会开始掉。那掉了之后呢，当你下一次要再骑，
尤其是你骑长途的时候呢，你就要再巡一次胎压。像很多时候一个礼拜没骑，它的内胎的胎压呢，它就会掉到零，完全没有胎压。那很多时候会比较没有注意到啦，就直接用零胎压的方式在骑公路，那你就会觉得说很重拖，那骑起来呢速度也不快，怎么吹呢就是感觉都没有力。所以如果你要顾这种有内胎的方式呢，最好的方式就是用一个打气机哦，每次出门之前或者要进林道之前呢，就好好给它充个气，打个气，然后放个胎压再进去骑，它就是会跳胎。大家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它现在其实它的上面的这些颗粒啊，它是磨得非常的不平均的哦，这边是比较平的，这边又比较高，这边又比较平，这边又比较高，这边又比较平，这边又比较高。它的悬吊真的是他妈太软，软烂到什么程度呢？到我们今天在刹车的时候，重刹了之后，它胎块跟地面之间呢会有一个不平均的摩擦力。那摩擦磨到最后呢，它的结果就是一个凸一个凹，一个凸一个凹。所以前轮上一条胎我在换的时候，基本上就是换得很不甘心啦，因为它就是一边有嘛，然后另外一边呢已经磨平了，那已经磨到了低于安全线的那一种，所以后来很舍不得就把它换掉了，因为还是得换嘛，对不对？不然那个骑进土的时候都在滑，这个状况应该就是叫跳胎啦。所以我觉得这个前轮没办法换上去之后，我记得这一条现在变成这样，2000公里开始吧，不到2000公里它就开始跳了，所以我觉得使用的里程偏少，就是你里程不用到很多，它就会开始跳胎，这个是需要注意的地方。讲完了整车的配备，接下来我想要说一下在不同路段的骑乘感受。市区骑乘来说，在车多的情况下，我觉得它让我们可以用一个很舒服的方式在市区里面跑来跑去的。齿比的设定虽然气比较短一点，需要比较频繁的换挡，但是引擎低转的设定还是偏向比较舒服的，不会有那种一到低转就没有力，甚至整台车抖给你看的情况发生。高架道路在我往返台中最常骑到的就是七四还有西滨，看似大台，同时又有着这一大片风景的车，实际骑在西滨上，其实我觉得还是偏不足啦。尤其是在面对到有侧风的时候，更是会被吹爆。轮框的尺寸还有越野胎的关系，高速行驶在柏油路面下，左右摇摆的现象很常见，时速只要来到大概超过100，龙头就会开始有点晃，加上悬吊设定偏软，在高速的状况下，面对到伸缩缝或者是凸起来的坑洞，你会感觉到明明不平的路面都已经过了很远了，但是车子却还在晃，一个左右摇摆，一个上下移动，在高架上面骑这台车真的会觉得非常的没有安全感，甚至比它轻的690还更稳。而来到了林道之后才是它的主场，常常我们在进入林道前都会有很长一段的水泥铺装路面，乐趣基本上就是从进林道前的水泥铺装路面就开始了。刚刚很软烂的悬吊发挥出了它的优势，吸收了几乎全部的碎震，骑在非铺装路面上基本上就是轻而易举啊。尤其是在站起来骑之后，油箱与侧壳的位置让我们双腿夹起来真的是非常的舒服，不会像阿福那样难夹到爆。随着林道越来越深入，路况也从原本的碎石路面变成了更破烂的路面，甚至最后连路都没有。接着我们就得打开我们的硬耐力模式了。153公斤的重量倒车抬得起来没有错啊，但是以我的经验5次以内就差不多了。不过这可能是因为我真的是太废了，但是那时候身边的前辈帮我抬车，也是抬到我觉得他下次应该不会跟我这样约了，所以这台车硬耐力还是先不要好了。骑进林道蹭一蹭，偶尔骑一两个比较难的坡，就可以玩得很开心了啦。保养的部分骑到现在25000公里，我觉得真的是很好养。换油的里程我记得好像是2000公里换一次，一次的交换量也是一罐半多一点，但是我几乎都是骑到了接近4000公里，甚至有一两次是超过了4000公里才去找老橘白换机油。机油每换一次，机油滤芯一定也会跟着换。空滤因为我比较常跑土路，所以不到5000公里就会换一次，骑到现在2.5万公里，我也没有打算做什么大的保养，
水箱水也只是补到水箱建议的量，骑起来也都蛮正常的。零到车嘛，两个轮子能转，油门吹了可以动，离合器拉了可以换挡，就是一台好车了。我觉得很多人都拿它来跟 CRF300L 比，它只是引擎跟它同一颗嘛。啊，配备虽然有很多一样的，可是我觉得它的对手应该是390 ADV、GS310 吧。我觉得它的对手应该是这两台啊，就是同样是黄牌集聚，然后同样也是有风镜，同样又都是比较偏向多功能车的那种感觉。虽然说这一台车我不觉得它是多功能车，我觉得它是领道车。那你说 CF300 跟 390ADV 拿来比，要买哪一台比较值得？我觉得两台其实都有不一样的优点。先来说一说 390ADV 好，因为其实小弟呢骑乘 390ADV 也骑乘了好多次了，所以对它其实也是有小小的心得的。 390ADV 它给我的感觉就是比较偏向公路行驶，如果你今天骑的路段呢是公路偏多的话，我觉得 390ADV 可能会比较适合你。原因是因为第一个悬吊的设置， 390ADV 前后全可调，所以你今天跨上去之后，你在骑公路的时候，你觉得它有点软烂，你就可以直接把它调硬一点，把它调成符合你体重的设定，或者是你骑乘的设定。那这一台呢，它就没办法，因为它的悬吊就是永远就是这么软烂，它没有办法调，除非你去改装。然后另外 390ADV 跟这台相比，还有一个点就是坐高，我觉得啦 ，390ADV 是比这台还要低蛮多的。所以今天如果你身高没有那么高，但是你又想要骑土，哦，一点点的土为零道，或者是试着可以载一点点东西去比较长距离的地方游玩的话呢，那我觉得 390ADV 可能也会比较适合身高不高的你。因为这台毕竟说真的，它的门槛就是在那边，还是有点偏高的。除了悬吊跟这个坐高呢，我觉得还有一点也是很重要的，就是引擎。 390ADV 的引擎真的是非常的有力，当我去骑完 390ADV 之后再回来骑这台呢，就是没力。尤其是今天我们在骑西滨逆风的时候，哦，你就知道那个六档吹到底，然后时速就是90几的那种感觉，非常的痛苦啊。尤其是啊，当你后面再载了什么露营装备啊、无为无为啊更多东西的时候，你吹到这么拉转拉到底之后呢，再升一档还是一样，它的转速还是上不去。如果你真的是比较偏向那种你想要骑的，也不是说骑的速度快一点，应该是说你想要更有效率的往返两个城市，然后又是长距离的话呢， 390ADV 的引擎真的是比较舒服一点啦，骑起来呢也会比较省力。那这一台呢虽然是 CF300， 可是实际的排气量280几 cc， 它偷了10几 cc。 就是你说它真的要骑到多快多快多快，当然一定是不可能的。总归一句，就是我觉得它好处就是在进零道之后，你真的可以骑得非常开心，因为它的车高够高，然后它的底盘呢也够高，所以今天如果你遇到比较大的障碍、比较大的石头的话呢，你都还是可以轻松过。那这个呢，就是 390ADV 所没有办法达到的一个地方、一个境界了。好，因为 390ADV 它的底盘比较低一点，所以今天如果你要过一个假设到你膝盖石头的话呢，300拉力可能是过得去的，但是 390ADV 我觉得就比较困难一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真的要拿这两台车来比的话呢，第一个，你骑公路比较多，还是你骑土比较多？第二个，你真的可以忍受那个在西滨上面骑的速度很慢很慢，然后很没力的那种感觉吗？如果可以的话，那我觉得你可以选它。那如果我觉得你如果不行的话，你想要更快速移动到你的目的地的话呢，那我觉得你可能还是选择 390ADB 比较好，不要选它，因为它真的比较没有力。好，接下来我们来说到改装品。改装品的部分，第一眼大家看的最仔细最明白，一眼就能看得出来的呢，应该就是什么彩贴。哦，我觉得贴了这个彩贴之后真的非常的帅啊。讲到改装品，首先就必须要先来说一说彩贴。这个东西就是有一个魔力，让你花少少的钱，但是贴完了之后整车就像是大改了一样啊。而这一次的彩贴很感谢 PB 比赛的老板帮我们设计。这一次真的非常感谢我们老板。我们这次同样的一样，只要是我们的车来就是一定要脏脏的出去。对对，脏脏帅帅的出去。其实我跟老板那时候在接洽的时候啦，我没有要求老板说就是一定要帮我设计的怎样怎样，就完全给老板自由发挥。发挥完了之后，他那时候传给我一张那个叫什么模拟图之后，我看到非常的满意，整台车全部是等高线，然后又有胎痕，然后又有土，我觉得真的非常适合拉力这个风格这种样子的车，所以真的非常帅，完成品我也非常的满意，所以这次真的非常感谢老板，好不好？谢谢。这次在跟老板联络，则是因为之前橘白也同样是在 PB 这里贴的，材质经过了两年，太阳曝晒、大雨淋爆，都还是没有任何脱落状况，
也没有什么破损，所以这次要贴，当然同样是在跟老板联络啦。而这次的风格同样是跟橘白一样，洗完车之后看不出来有洗，骑完车之后看不出来有骑。签新车，别人还会问你是不是买了二手车的。脏脏风就是拉萨的风格啦。全车采用了红黑配色，车身与风镜上面使用了大量的等高线，搭配些许的轮胎胎痕、泥土，就好像每一座山上都有我们骑着西阿福300拉力的足迹。Adventure Never Ends 的 slogan 也更有那一种准备前往每个地方探险的感觉。风镜贴完之后，看起来也有更强烈的个人风格，我真的非常的喜欢。而比较让我意外的是，其实这一次我也只是跟老板说，我想要跟橘白一样那一种看起来辣傻辣傻的感觉。接着就很放心的全部交给老板自由发挥。实际贴完之后，我觉得真的也很满意，也真的超级帅的。PB Design。丢西站啦！刚签车的时候我就改了这个护工，之后我可能会去把这个护工换成红黑配色的，就跟阿福那个一样。那我觉得在骑林道的时候有这个护工真的是很方便，它可以帮你挡掉很多树枝啊，有的没的，里里扣扣，前面喷来的石头啊什么之类的。所以我觉得护工那时候我改车的时候，第一个改的就是护工，第二个改的呢就是我的把手。这个把手我一定要好好说一下，为什么？我签到这台车的时候，那个把他妈的就跟阿福的把是同一只。哦，我不确定是不是同一只啊，反正就长得一模一样。然后众所皆知，我的阿福呢，在我牵车的第一个小时，把就歪了。所以那时候刚牵的时候，我的这个把子从车行骑回到我家，那我就把它换掉了。把手呢换成了一个越野粗把，然后这个冠座呢也有把它换掉，换成这样，我觉得骑姿比较舒服，把手偏高，骑起来呢是非常舒服的。然后这个仪表的部分呢，我贴了一个这个算是犀牛皮吧，还是不知道，反正就是仪表的保护贴，我贴，因为想说会去跑土跑比较多，怕被石头刮乱七八糟的，所以我还是贴了。结果后来没想到呢，风镜帮我挡掉更多的石头，所以这个贴呢，让我的目前的仪表看起来还是跟全新的一样，非常的赞啊。引擎护盖呢，也是小弟有去给它装上去的一个东西，那原因是因为呢，之前骑阿福的时候。哇，那个引擎护盖真的是他妈惨不忍睹啊！那为什么我会想要装这个引擎护盖呢？原因就是因为之前我骑阿福的时候，然后也是签了一个小时之后，那引擎护盖就爆了。所以这一次签车的时候，我才决定说，就是不管怎样，我都要装引擎护盖，可以挡石头，可以挡我们倒车的时候，万一刚好有一个凸起的石头往你引擎 case 给它撞下去，很容易就爆了。所以这次呢，我特地装了这个，目前使用下来也还 OK， 里面呢应该还是跟新的一模一样啊。这个货架呢，大概是我觉得我非常满意的一个东西啊，因为大家应该也知道，就是签了这台车之后，你会开始跑一些很奇怪的地方，不管是去露营、林道，然后进去林道之后呢，你会越来越贪心，你知道吗？之前骑橘白去林道的时候，都还不会想要野餐啊、露营啊什么，可是你骑这台车的时候，你就会莫名其妙在后面，你想要带一个椅子。带一个小桌子，带一点炉子，那这个货架就可以发挥很好的作用，就是帮我们载东西。像我现在呢，基本上也是没有这个车厢呢，我就不想要骑了。它可以让我们身体啊、后背包啊，在背的时候可以轻量化许多，所以这个货架我个人是还蛮推的。因为这个货架其实我那时候在发 IG 还有脸书的时候，真的很多人在问这个货架。现在统一回复大家，老橘白去做的。那做完之后呢，用到现在，说真的，非常的满意，没有什么缺点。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上面有一大堆洞洞，有没有？它这个洞洞的用处呢，就是可以让我们真的可以绑很多东西啦。不管是你今天帐篷直接放在上面，然后用这个弹力绳啊，或者是用一些绑带啊，直接把它捆起来。更不用说，有一个更帅的东西，就是它的油箱。大家应该看得到，这里有一个油箱。这个油箱呢，我目前是没有拿来装油啦，我是把它拿来装水。其实有时候我们也是去野营嘛，对不对？野营的时候就不像露营区那样有水源，所以我觉得在加油站先把水给它补满。隔一天早上起来，我们还可以在野营的时候洗脸刷牙，也是一件非常舒服的事情。这个货架大概分成两个部分啊，一个是后面的嘛，一个是侧边的。这个叫做 Motor Skill， 好像是泰国还是哪一个地方的，我不确定。反正这个也是跟老橘白买的。然后这个货架就是老橘白做的，两边都是一样，只是这边呢，它因为有排气管的结构，所以它没办法再挂一个这个水箱了，所以这边就是排气管。那排气管呢，我觉得也是这台车必改的一个部分，因为原厂排气管真的是他妈太重了。如果你今天要去骑英莱里骑林道的话呢，你要抬车，你真的要花很多精力把它抬起来。
换了这个排气管之后，减重应该有3-5公斤吧？这个是我生日礼物哦，这是真正送我的排气管生日礼物，非常的赞。全部都是钛合金的，整只弄起来好像1点多公斤而已，反正跟原厂真的是天差地远。换了之后，整台车你会感觉到非常的轻盈，非常的赞。在引擎车盖下方的这个呢，则是我改的这个，我也不知道它这是什么材质，反正就是一个下护板。那这个下护板装上去之后，其实有一点小小的缺点，就是它会跟前面这一块有没有？大家可以看到，目前呢，月旗呢，每一次它就会爆出来，爆出来之后，它就会和这一块呢产生一点共振的声音。所以当我现在骑到5-6千转的时候呢，它就会有一个啊啊啊的那种声音出现。所以如果你要改这个的话呢，我觉得你要先知道，就是你要先可以承受有那个声音的出现。另外一点就是这个下护板呢，其实它蛮容易歪的。大家不要看它，虽然这样这么厚一片有没有？但是我之前去硬耐力的时候，撞到就是这一块是整个往外翻出来，然后后来结束了之后呢，我才去找劳具摆再把它翻回去。所以我觉得装这个下护板它是有好处的。第一个，它可以保护我们的引擎；第二个，它可以保护我们的里面的这个车架。但是呢，伴随而来的风险就是它会歪掉。当你歪掉的时候呢，它真的会非常的吵。所以如果你要装的话呢，也是可以考虑一下啦。然后全部的改装品里面啊，我最满意的，除了那个货架之外，还有这个雾灯。我们装的这个雾灯是卡西体的雾灯，因为其实以我们的需求啊，我们算是还蛮常在晚上的时候去骑那种完全没有路灯的路段。那以它这个头灯，这个 G8 脸这个头灯的亮度呢，完全不够。所以雾灯我觉得是你牵这台车之后必装的一个东西。那在此好不好？卡西体的雾灯真的非常赞。这一组用了1年多了，阿福那一组呢用了2年多了，目前都还是头好壮壮，晚上的时候呢也是非常的亮。不过这没有业配啦，我只是觉得说他这个产品真的是蛮好的，所以才帮他讲一下。雾灯装的方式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就是他装在这边，装在避震上面有一个好处，就是呢今天当我们车头在移动的时候，它不像我们的这个大灯一样完全不会移动。我们今天龙头转到这边，它就照到这边。我们今天龙头转到另外一边呢，它的雾灯就会照到另外一边。那再搭配上我们这个车头上面的大灯呢，我觉得这样使用起来是最完美的配置。我觉得最好的方式还是装在你的龙头，会跟你龙头之间有联动的地方。不然很可能你装了之后，你的龙头往右打了，在经过一些比较大幅度的发夹弯的时候，你龙头往右打了，可是它照的那个角度有没有还是往前照？那我觉得就比较可惜一点了。以上这些呢，就是我对 CF300 拉力的25000公里的一点小小的心得。我觉得在我买了这台车之后，其实我学到蛮多东西的。其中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因为我开始学着把东西绑上车。那绑上车之后，其实一开始我是完全不知道要怎么绑的，甚至我的马鞍包就是因为我完全不知道怎么绑，绑到一半还被后轮弄到超回答。大家可以看到我的马鞍包上面有一个洞嘛，那一个洞呢，就是我骑西滨的时候，那时候不会绑。给他绑一个没有绑紧，他整个往滑到我后轮下方，骑到一半就觉得在深港那一段吧，我就闻到说奇怪，怎么有个臭味大的味道？幸好那时候发现的早，不然应该整个马鞍包就烧掉了。后来经过那一次之后呢，我就开始去研究说，大概要露营的时候，或者是我要载重的时候，我大概是要以一个什么样的方式把它绑得紧、绑得牢固。慢慢的学习之后呢，就像养成游戏一样。我现在呢算是独当一面的一个很会绑东西的人了，所以如果你有什么不会绑的话呢，你可以问我，我可以教你。应该是不会让你马鞍包也烧掉了。Anyway， 反正呢，总而言之就是，买了这台车之后啦，我觉得很好玩，骑进去领道，不管骑去哪里，它都骑得进去。虽然说那个路程可能会偏慢一点，会累一点，但是至少它都是还可以带你到得了那个地方的。以上这些就是我骑了这台车25000公里的一些小小心得。我觉得目前骑起来动力不足，重量太重。对我来说反而还好，因为自从骑它去了几次硬耐力之后，我就再也不想那么gay搞的骑这么重的车去了。毕竟它的优势就是可以随心所欲的从公路无缝转换到林道，再从林道直接骑出公路，露营、野餐、林道才是它最好的归属。以上这些希望对正在观望、选择甚至已经准备好下定的你有点帮助。不管是 CF300 拉力还是390 ADV，我觉得这两台车其实都是蛮棒的车，未来我会继续骑着这台车往林道的更深处，甚至全台湾更深的秘境前进，然后再迎接它的下一个25000公里。
位女子现在尝试硬耐力的方式。因为我相信啊，其实我们频道里面，看我的后台数据应该是有蛮多女生在看的啦。因为据我所知，目前应该已经有超过五六个，是因为看到你骑这台车，所以他们已经跑去买了 CF300 拉力了。女生哦，女生哦，哦，阿福也有是不是？哦，所以是阿福加拉力超过六个了。而且我跟你讲，刚开始我开始骑，因为我最刚开始骑是骑我哥四缸街车 FZ6 嘛。对，我没想到我会后来会喜欢骑越野车，然后后来就会常常 po 越野车的照片嘛。对。然后那时候他们就会跟我说，四缸的车不香吗？然后说为什么要骑什么越野车什么之类的，我就说你对啊，然后我就说我觉得你有就是有机会的话可以去尝试看看，说不定你会喜欢上。结果你知道他过不久，对。就去签阿福了。你说那个四缸的吗？对，各种车就是它的玩法不一样啊。对，就你偶尔可以就不一样的感觉的。对，对。我现在觉得一个最让我佩服就是一个身高158公分的女生，她跟我说她去下定了。158公分哦。没错。下定的拉力。对啊，欸，你知道拉力坐高多少吗？因为我最近在做影片，所以我很有研究。其实我不知道。拉力的坐高885mm，就是88.5公分。哇塞！然后你说他158嘛？对。那已经快是他身高的1/3。对，所以我说我还蛮期待看他，就是等他车来之后。那你会期待看到他摔车吗？蛮期待的、啊。就是不是就是要摔吗？对，起来就是要摔的。出去办活动还是有些观众还是会来问我，就是看到那个车高，就是不会怕吗？为什么会敢骑那么大台车，然后这么高，为什么我会敢骑？然后我觉得就是有时候真的是不用想太多了。我觉得你就是什么事就尝试了，再觉得自己 O 不 OK， 就是在自己评估啦，试了才知道。好，那今天用一句话送给那一些目前正在观望这台车，或者甚至想要买这台车的朋友们，就买吧，就买吧，它就三个字，就买吧。对，对，我们人生就是这样，我们就是adventure never ends。好啊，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如果看完这部影片，喜欢这部影片的话呢，不要忘了在影片下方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哦。我是鲁特，我下次见咯，拜拜。